虎扑11月7日讯日前，威尔希尔在接受采访时谈到了当年温格的之他在阿森纳踢球期间吸烟时的反应。2013年时，威尔希尔被拍到在一家夜总会外吸烟，他承认自己害怕温格得知后会对此事做出怎样的反应。在公开场合，温格对威尔希尔吸烟的行为进行了批评，我完全不同意球员有这种行为。首先，你作为一名球员，你是榜样，其次你不应该做出有害健康的行为，这么做是会损害健康的。双引号，你可以在家里喝酒，这没人会看到，但如果你在公开场合喝酒，这就会损害你的声誉。我该对这件事说些什么呢？我会把这件事留给我们俩去解决。双引号，如今回想起此事，威尔希尔表示，现在回想起来，我意识到自己犯了错。当时，我还觉得是媒体总是故意在挑我的毛病。双引号，我那时候得到了教练的支持。温格处理事情就是这么聪明。我记得我第一次被发现抽烟时，媒体就把这事登在了报纸上。不过这并没有真正困扰到我，因为我相信自己能够踢出足够好的足球。双引号，双引号。当时我在脑子里想的一件事是，天哪，教练会杀了我吧。结果第二天我去了训练场，温格就在训练场上，他对我说，别担心，我喝酒的时候也会顺带抽根烟。我说，哦，感谢上帝，我学到了很多，现在发达的媒体更容易暴露我的一举一动。双引号，当时威尔希尔还在推特上贴出了一张齐达内抽烟的照片作为回应。不过在2014年英格兰队在巴西世界杯出局之后，威尔希尔又被发现在拉斯维加斯吸烟。